雪芳明明能避免凶恶，明明能极放心洒脱磊落，而轮回没法见过，而轮回长期创多心声都不知道哪个，全为最终一个神秘结果。无路上逆前往，沉住气埋头苦干，无论有几尺剑寒都不可以看下方，从没有怀疑过，从没有路留给我，难道你冠冕堂皇一句就够牺牲我吗？邪或正亦由我，仇或怨亦挨得过，人在世可以如何，天都逼我怕什么，留下我是谁错，谁让我练成凶悍，成就了可以做王，不理后果，能抬头迎面。